各位大佬好，我是大野猪，我们又见面了，感谢大家的关注和点赞三连支持，让我们一起看看原神的最新消息吧。野猪，我刚才在回私信的时候发现很多朋友发了这个图片给我，说优拉要在 2.5 版本进行修改，就是这个背部，这个我可以非常明确的告诉大家是假的，千万不要相信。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时间，27号贤替服装发放，然后开始起节奏，28号是凝光，29号是优拉，一环扣一环，简直就是铁锁连环啊。接着要和各位新入坑的玩家说明一下，你抽了甘雨以后放大招的时候，会听到甘雨说一句为了阎王帝君，然后呢最近有些人就开始拿这句话又开始带节奏了，说实在的这个节奏不是一年前的吗？怎么最近还在用啊？然后根据这位朋友的调查，其实和带凝光节奏的人是同一批。这里再提醒一下新入坑的朋友，原神这款游戏啊，基本上隔三差五就会有节奏，所以看到节奏的时候请不要盲目相信，等玩的时间久了自然而然就明白是怎么回事了。首先是很多未成年朋友问的，为什么我今天不能上线，因为29号和30号是上班时间，从31号开始你才能正式上线。这是一位玩家自己做的统计，在400次风行迷踪中遇到的各种角色的次数。萧在日服的人气这么高的，早又使用率高，可能是因为他是一个忍者吧，有这么一种代入感吧。不知道大家在此次活动中都使用的是哪一位角色比较多一点。这里先祝所有点赞的朋友单抽出金，三连的朋友十连双黄，感谢大家的支持。真是没想到这位朋友真的啊，你抽钟离真的是这样抽出来的，绝了绝了绝了，这应该是最靠谱的玄学抽卡了吧，你这两个是棒棒糖吧。接着野猪想和大家随便聊一下，为什么只有原神策划总是在挨骂，因为美术音乐建模太强了呀。比如说一个新活动出来了，然后难度比较高，导致一部分新玩家拿不全奖励，那么这个时候肯定有人会骂策划啊，你弄得那么难干什么，是不是针对我们新玩家。接着又出了一个新活动，难度比较低，然后有一部分老玩家就不乐意了，我练度这么高，强度这么厉害，所有活动都是几秒钟解决的，哎，没意思。然后等新角色出来了，强度很高，这个时候肯定有朋友又要说啊，新角色这么强，以后是不是要数值膨胀了，所有新角色都要这么强，那我们这些老角色是不是没用了，我以前抽的角色是不是都要贬值了。接着另一个新角色出来了，结果强度不高，这个时候就有了，哎，新角色这么贵，1200块钱一个，结果就这样的强度，小丽莎冰安博大家不要抽。反正无论是角色强还是弱，活动难还是简单，总能找到喷策划的理由的。所以我个人建议，如果不是工资非常的高，心理承受能力非常的好，不建议去当策划。归根究底还是因为游戏里面有新玩家、老玩家、强度党、XP 党，每一个玩家群体他们都有自己的需求。接着是和大家随便闲聊一下，野猪，我从30号开始就要隔离了，大家都知道杭州这边疫情方面的新闻应该都看了嘛，所以大家在过年的期间啊，不要去人太多的地方，现在这个东西啊，是一定要注意安全，一定要注意健康，出门口罩什么的都一定要戴好，还有一定要做好保暖工作，千万不要伤风感冒了，现在去一趟医院啊，又是核酸检测又是验血，哇天哪，太麻烦了。过年期间也不要光顾着玩，各位同学作业做一下，不要像我小时候等到放假结束了去学校抄，拼命的抄。最后祝愿大家万事如意，身体健康，所有点赞三连的朋友都能抽卡圆梦，感谢大家的关注和支持，我们下期再见，谢谢。